firecracker game at Kaohsiung's Zuoying Wannian Folklore Festival sounded like the perfect opportunity to explore local culture. Elise and I set out to see what up.我们看到很多人啦，而且很特别。他这活动有几年啦，在万年祭。这个万年祭，我们万年祭今年是第十年，它也是卖。其实这个公炮城这个活动是早期我们左营那时候在差不多八十年前那时候哈，差八十年前那时候应该左营的那时候马祖生日的时候，在地方上就有办一些那个就是临时的活动嘛。那早期有种公炮城的活动，它的公炮城其实。 早期的公炮城是很简单啦，那就回当地记得我听他们老一辈子说，好像只有奖金，好像沙扣银牙啦。啊，真的吗？这么早？八十年代，因为差不多在十二三年前那时候，因为左营有，因为我们那个左营的那个寺庙特别多，所以我们那个庙会也特别有。 因为这是庙会平反，但是我们左营关系在这个庙会这个活动这个能力上，还有这个经费上升的欢迎多，但是就是没有把左营哦这个地方的那个地方的那种繁荣，就是带动出来，所以算是一个左营。对对对，所以当初我在十二三年前那时候，我就借了一次，因为我本来在城隍庙嘛，我就借了个城隍庙城隍的出行哦，希望出行之前拿能打出一个广告，那我就要请教一些老一辈子的说，他们像那个。 台那个台南那个烟水风暴嘛，哦，那个宜兰的那个抢夫嘛，哦，有点对，他们怎么样？台台台商的喊单牙嘛，哦，那我就请教老一辈子说，那左营早期有没有这种传统活动？他们就是公炮城，那我就把它设计了一个，就是用一种城啊挂在上面，让大家来玩这样。所以从那时候延续，他们刚好民国九十年呢是第一届的那个万年祭，他认为这个活动。 就是那个民众，就是那个接受度很高啊，那个观众也特别多，所以他希望希望这个活动就能纳入在这个万年祭，所以每年因为公报城这个活动的那个观众还很多。想要请问一下，说它的历史是怎么由来的？因为应该这是早期，应该是好像是他们在打战，对不对？好像是一般就是在。 攻打战的时候，有时候因为在攻城的时候，对对，有拿那个丢炮弹，对，好啊，就从就是用这样演变过来，哎，哦，所以是这样子，然后有点像之后变成民俗的活动，对对对，然后我们再把它发扬成，就是左营这一区的文化，因为它攻炮城嘛，当然我就给它设计一个城，它里面装了很多炮弹，啊，只要你把那个炮弹丢进去，对不对？点燃以后，它整个城就炸掉了，这样，它就等于攻破城，那我们攻破城哦，因为为什么呢？ 会吸引，会那么吸引那个观众。其实好玩以外，最主要我们那个奖金都是奖品都会蛮高。像我们今年那个有团体，有看到那个奖金真的是非常惊人。对对对，啊，那个第二名是2万，第三名是1万。啊，那个大奖哦，今年可能因为现在就因为可能是。 因为这，有时候这种，因为刚好那个9.19那个水灾嘛，那个一般就是那个观感不好，所以我们这次的那个奖品再少一点，所以还没有，哎，不然以前在我们城隍庙在就每年都很大大奖，就应该大第一应该都是摩托车一半，好，或是电视啊电冰箱，哎，那它这样的话。 它除了就是它的历史以外，都还有特殊的象征吗？因为感觉好像他们要很什么，人家说象征勇士之类。看它的那个历史介绍，其实这种东西是这样，其实这种公炮城，其实因为我们所拿的那个观众已经机会做成了。
也是这样，因为你手拿着一种炮弹，对不对？当然，但因为我们就是怕炸掉，当然会躲啊，所以你必须要有一个勇气，哈、哦，因为像我们在多水炮弹一样，你把那个安全线拉开以后，对不对？当然你要掉的时候你会紧张嘛，它、啊、就是跟这个炮弹一样，点燃以后就等于把那个安全线拉开，好、哦，那你要掉的时候，当然你。你自己有没有玩过？哎，玩过。你自己也有玩过，那时候有没有赢？哎，没有，那个不是赢，因为就是把那个。炮弹丢到那个城门里面，啊，把那个里面的那些炮点燃，啊，它整个炸掉，那就是完成你的任务这样。真的很酷哎、欸，觉得你会办这个活动真的是超酷的，而且要把它就是整个文化，然后跟大家兴趣啊，这个就结合在一起。这个活动就是我在12年前的时候那个设计出来一个风炮城，所以这个说在整个风炮城从头到尾整个规划，整个工作人员全部都是我在一手在安排这样。哦。真的。